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婷妮，今天我要来玩 El Casino 的抽牌游戏，改变我一生的一首歌，应该是孙燕姿的《相信》。刚上来台北那一年，我记得我在客运来台北的时候，就是常常会听那首歌。改变我一生的一个小秘密，牙齿整形吧。以前我常常讲话的时候，大家会跟我说把嘴巴闭起来好不好，但是我心里都在尖叫说我闭不起来。改变我一生的人，哇，改变我一生的生物应该是我的狗吧。跟我狗狗之间，因为我没有办法跟它用言语沟通，我很清楚知道我是它这辈子最爱的人。它让我学习到其实爱是不需要言语的。今年会改变你的一场沉浸式展览即将登场，请锁定 Elf 台湾。